富贵，快来看你儿子！看像你不？小家珍，起名了吗？起了，叫个不赌。许不赌，再不赌钱了。谁起的？我。不赌好，不赌好。我后来再没赌过，下辈子也不赌了。我知道。 要不我也不会回来。家珍，儿子真叫不赌啊！我跟富贵说相声呢，嫁个有庆。有庆好，有庆好，有庆好。家珍，你这一回来，咱这家可就全了。哎，好吧。 箱子比盒子大，是不是？小鸡在里边啊，就跑得开了。一跑开了呢，就吃的就多了。吃的多呢，小鸡呀，哎呀，就长得快了。老爷，小鸡什么时候长大呀？小鸡很快就长大了。长大以后呢？长大以后啊，鸡长大了就变成了鹅，鹅长大了呢变成了羊，羊长大了就变成了牛。牛以后呢？牛以后啊，馒头就长大了。我要骑在牛背上。对，馒头就骑在牛背上。馒头长大就不骑牛了，就坐火车。 坐飞机，那时候啊，日子就越来越好。